那边好像有个洞。黑黑的，潮水还没退下来，我看不到。啊，不是，一米黑黑的。大家好，我是道长。今天过来船底这里，很久没有过来了，不知道今天有没有下。现在马上过去看一下。走，这边又一个这么大的洞，这又没有摸一下。有货！有货！有货！抓出来！找到了！啊，有点远。水下有点远，不过个头也这么大了，收。第一个收获。本来今天主办只提的，来到半路上看到一个洞，又抓一个。这里好像有个洞，啊，这边新界经常走动的地方啊，留个出口在这里，有一条路经常走过，啊，这些泥巴是里面挖出来的，看一下，哦，这里，照一下，看这个。脚印很清晰，如果没有货的，它不可能这样的。那我们开始吧，从哪一边开始？从这边开始吧，每次过来从这边开始。哦，好像这里就有一个。有货，没有，两个桶。先到了，在这里有一个货，在里面，这边地方，不知道多大，胖大一点点，把它抓出来。哎呀，沙尘被咬了，顶在这里了。哎呀，下去！哈，又一个收获。哎呀，这种金蟹咬人特别厉害。金蟹不怎么动，你看没有绑它，看它动不动。哎呀，你看，还会翻，哎，哎呀，他拼了老命，他这样翻过来，倒挂金钩咬你。这个公蟹起码有六两，这个很肥，这个。
硬绷绷的。这个水线，啊，软软的，按下去，继续。没有啊。哦，这里有一个小新鲜的，挖这泥巴出来漂亮，不过很小，啊，出来了！我就说是小新鲜的，有大有小，抓大放小，放了回去了。对吧？说这个是小新鲜的。哦，这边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来。啊，这个可以，小硬，很清晰。这个可以，开吧。哦，看。喂，找个草下出来。啊，停，不新鲜了吧？快！磨下，很大这个洞。如果是新鲜的话，刚才已经挑逗过它了，所以放点泥土进去。推，哎呦，是新鲜的，哦，哎呦，看到没有？这里，还在跑耶！都是它哦！这样勾住这里，看到没有？一定要用手指勾住这里，这样推它，它就可以出来了。你手放这边过去，你手放到这里，这边钳子可以夹到你；你放到这里，这边钳子可以夹到你。一定要只有这块地方，这一块地方后背这里，它永远夹不到的。大了，这么大都不怎么兴奋，找到太大了，看见太大了，看到它就都有一点小了。这个又是公下的，现在70块钱一斤，1斤多了，100来块钱，很便宜。收起来，看这大钳子。上次那个有这么大，差这么多，洗一下。黄底，我们这边都新鲜，收了3个，这个放下去爆桶了，还有一个洞，继续干活。手看一下，没有什么脚印，洞口很小，越进去越小，就不管它，越小。来抓2个吧，进来过来这里船里抓2个。
还可以啊，真是很慢用。本来都准备结束回家了，看到一个，看到那边有一个，右手一个，收够一桌了，4个了，一个老板，这3个小弟，这有半斤，4点多一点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收获。 4个新鲜，收够一桌，差不多4斤，3斤多，3斤6、7两也有。这70块钱，3期210，200多块钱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给个点赞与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